天然甜味真是超好吃，而且好嫩哦。嗯，嗯 ，so good。青壳小龙虾，嗯，新鲜直接去烤就是不一样，好吃。来吃个脆皮马铃薯。Oh my god, this is beautiful. 红萝卜酱烤超好吃，超甜。如果有不喜欢吃红萝卜的小朋友，不妨试试看这个糖渍红萝卜哦，你就要放进烤箱，加一点糖跟起司粉就好了，超简单。